这时候我估计是反复发烧，一到晚上就发烧，而且他眼睛也睁不开了。这已经带他去好几次了，今天还是再带他去诊所看一看。37度2是吧？看你看不看见眼儿？怎么眼儿？闭上了。走吧，赶紧吧。梦想你跟下，家人都下。走。我们家人都去给孩子看病去，4个人，4个大人1个小孩。走。坐爸的小车。走，我这来。今天是大年初6，里边还很多人呢，10几个人排队了，人真多哎。还这么多人？哎，老多人，老多人。还这么多人？那小孩的怎么回事啊？能想想？还有点咳嗽，一直咳嗽，嗓子发闷。发闷。好像几岁了？1岁还过1岁。哦，还皮呢哈。现在很多小孩都是感冒、发烧、咳嗽，有10个月的，有几个月的，有1岁的。他这样就造成很多家长恐慌，现在小孩就觉得特别不好过。还没吃饭呢，尿着。哎呀！下一个就是我们了，小伙子。他很害怕用那个棉签，说他这样。有一心理阴影是吧？小的时候来2趟，再往这路一走，就哈哈哭。就在这儿焦虑的，不用棉签，不用棉签。我跟你说，你自己张开用不到棉签，你自己张用不到棉签，来自己张。出来棉签看看。多重？哎呀，看出来了。这个眼神儿都比放那个眼神儿。对，鼻科技我是对的那个啥家伙，那个多少？能对不？那玩意儿。你再降压进肺可听着吧？其他我给你拿个头包，那个抒情可里啊。面签的念叨，还是错了一点吧。然后这下不行了，狠狠的就忘人家。你忘没事儿，整人家。但是你别在那儿就是跟他说，强调他这个表情干什么？是吧？别强调着。是。我说这小孩看个病，大人跟打仗似的，完了心力交瘁，看完之后你这，哎，走吧，拿完药了。好，拿完药了。就是家里有的就不给了，就给这个没有的。你给人打招呼吗？打了。多少钱？花多少钱？做啊55啊。你该往那边吃点。阿姨把面条煮好啊。吃饭嘞！快来！过来吃饭，过来。你说呀，我给你吃。边吃边喝了。边吃边喝啊？边吃边讲。说讲什么？讲汪汪队讲魔闹鬼。讲汪汪队去吃魔闹鬼的故事啊。好，你先吃我再讲。谢公司。哪个又来了？讲，他爸爸。城堡里有一个盔甲还像鬼一样要走路，为啥怎么回事呢？汪汪队就去看去了啊，原来有盔甲变成鬼啦。